AJ12 6700泰铢，人民币1500左右。这个榴莲一盒530泰铢，然后算下人民币130多块钱。劳斯莱斯，数一下多少钱？个十百千万十万百万千万，3190万泰铢，人民币是7405687元。1.5升的可乐，29泰铢，人民币是6.73块。看一下这儿的那个猪肉，198泰铢，400克，36块钱人民币一斤。这里是泰国曼谷的 ICON 撒羊暹罗天地，号称能逛遍全泰国的购物中心。这里不仅有世界顶级的奢侈品牌，又囊括了泰国各地美食特色工艺的市集，置身在传统暹罗风情的空间里面，曼谷潮味十足。基隆有什么逛的呢？这个地方？基隆就是有泰式餐厅，小吃什么什么的。是最重要是总部泰国都在这里，所以大家不要去那边玩了。暹罗乐城是位于基隆的特色市集，是 ICON 撒羊最能体现泰国精髓的地方。它就像一个窗口，客人们可以体验到泰国任意一个府的风情与文化，以及原本只藏匿于各地小镇小村的特色商品。这是在外面是一个粉，然后在里面是一个塔，这个塔就是是比较小的，可以试一试。然后这只是可以给大家尝一下。香兰薄饼，这是泰国大城府的特色。对，其实我们可以不用去大城，都能在这里尝到大城府的糖丝春卷，好好吃哦。ICON 撒羊的这些我们看到的，像中部的水上市场，它除了固定的摊位以外，它还是有一些小摊小贩，是从当地比较有特色的一些市场上有名的一些摊位选拔出来的，包括一些当地社区的一些一村一品的这样的一些产品来选进来，而且它是每个月都会变化一次它的这样的一个摊位。而且我们看到最有特色的是，他们都会穿着泰式传统服装来作为商家来售卖这些商品还有餐饮。站在曼谷的潮流前端， ICON 撒羊囊括了许多泰国的第一，不管是在当地人还是在游客心中，似乎已经成为了曼谷的商业新地标，带来了一股时尚与现代的味道。与之相对应的是曼谷传统的一面，他们遍布在大街小巷，一间大隐于市的老店，或许在当地人心中也能代表曼谷。这是泰国这个唐人街，这个地方都是一个很旅游景点，现在都是一个泰国美食，叫曼谷美食街了。陈冠志先生，泰国旅游局成都办事处处长，在成都工作了4年，深谙曼谷、成都两地的旅游、饮食和文化。曼谷和成都，就在您的眼中有什么相似的地方吗？我觉得跟成都的差不多，因为曼谷也是一个古城嘛，曼谷也算是一个古城，因为有大王宫有什么的，我们这边也有也算是一个首都嘛，对，成都也是一个古城嘛，原来也是一个以前的叫首都嘛，对，有很多的文化，成都也是有一些是喜欢有美食街什么什么的，曼谷也是，曼谷也是有这样的地方。曮谷生活着300多万华裔，秉承着中华的传统，在很多地方和国内极其相似。在陈冠志的心中，最能代表曮谷味道的是什么呢？一生老家都是奶茶、咖啡，是古代的一个很老很老的在曮谷的。一生老店创始于1927年，距离百年老店还有7年。我推荐我本人就喜欢喝这个奶茶，它是一个泰式奶茶，特别好喝。现在它是第四代了，所以好多年前这个品牌就有在泰国这边很有名了。
它连锁店现在很多了，各个地方都有它这个连锁店，在商场里面或者各个旅游景点，不管是在普吉、新妹那些都有这样的店，连锁店了。但这个是它最老的店，是不是？对啊，最老的店了。像这么一杯，这个是多少钱？他们写的是一杯大概25泰铢，就算是5块钱吧。朴素的店铺，斑驳了墙壁，简单的餐具，不管什么时候，店里总会坐着几位上了年纪的老人，点一杯咖啡或者奶茶，再搭配一盘吐司，在这里谈论家和天下，这也是曼谷的味道。在曼谷，如果在春节的时候，也是个唐人街，它有搞一些活动，因为这边的大部分都华人嘛。然后我们每年在春节的时候，唐人街这边它有封路晚上，然后有一些表演。这个表演就是大部分都是从中国那边过来的。我们政府两个国家中泰有一个叫什么一个合作，每年泰国这边就去中国各个地方，中国那边中国文化部嘛，他就介绍各个地方的一个表演，对，然后我们泰国这边去选来几个省几个府来泰国这边，在春节时候来在唐人街这边表演，然后每年那个春节在这个唐人街的活动，我们那个公主西林汤公主她本人就过来，所以有感觉是这个也是一个对华人或者对中国游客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活动，给大家过来这边来玩。与邻近的唐人街相比，这里安静绵长，这不是修旧如旧或者刻意的复古，这里的每一天对于一身老店都在开创着新篇章。从1927年开始，它一定见证过很多人的成长与离去。曼谷人的一天可以从这里开始，也可以在这里结束。走去耍看世界有多大，泰拳是一门传奇的格斗技艺，是一项力量与敏捷著称的运动。为什么越来越多的中国游客会到泰国学习泰拳？下一期我们将去寻找答案。